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是石老师啊。那么这一讲呢，我们继续是接在上一讲的这个之后啊，给大家去讲一下重要的反转模式。那我们在上一讲的过程当中呢，给大家去介绍了对称三角模式啊，对称三角模式。那么我们在上一讲的过程当中，给大家强调了，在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当中啊，对称三角模式当中，它的一个有效的一个突破区间啊，它的一个有效的突破区间，就是在整个三角模式它的原点顶部跟底部之间的1/2到3/4这个区间内突破。那么还有另外的一种现象，也就是说，价格没有在这样的一个有效的区间，也就是说没有在这样的一个有效的区间去突破，而是穿过了它，慢慢的向哪里，向顶部这个地方怎么样去靠拢，对不对？也就是说，他们很有一种可能一直是在这样的一个三角形内部怎么样晃动啊，略有波动性的穿过顶点啊，穿过顶点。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宣告这个形态怎么样？失败了啊，这个形态失败了。如果说是你发现，当我们做出来的，或者说是我们画出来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啊，对称三角模式，无论下方的一个成交量，它从它的高点开始一直在缩量啊，是完全符合对称三角模式当中的一个成交量的一个图像啊，但是它价格没有在它的有效区间去突破，而是穿过顶点，那么我们也可以说这个形态一定是失败的。那么在它失败了之后，我们把它一定不要按照对称三角模式去对待，也就是说我们要寻找新的一个图像啊，更有帮助的一个图像，对不对？更有帮助的一个图像，这是我们在对称三角模式当中需要注意的啊，需要注意的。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失败的三角模式啊，它是一个失败的三角模式，对不对？啊，所以第三个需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在一个三角模式最终完成之前，也就是说，在价格决定性的方向取得突破啊，那么它的运动方向不再成为模式的一部分之前，那么有必要重新给它绘制一条或者两条边界线啊。这个怎么去理解？各位，这个怎么去理解？啊，这个怎么去理解？也就是说，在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当中，它有的时候会出现一个假性的突破。啊，记住了，一定是假性的突破啊，假突破。那么在它出现假突破之后，我们要对之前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的两条边界线，也就是说它的供给线跟需求线，我们要重新的去进行界定，要重新的跟它去绘制啊，重新跟它去绘制。啊，这是我要强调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如果说是出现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啊，在它的一个突破方向上，各位不要去猜啊。比如说，我觉得它是向上去突破还是向下去突破，因为在对称三角模式当中，它的突破方向基本上都是对等的，也就是说，向上突破跟向下突破各占了50%，各占了50%。那么遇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你千万不要去猜说它向上去突破还是向下去突破啊，这是大忌，对不对？这是大忌啊。我们能做的只能是跟在行情的屁股后面啊。那我们来看一下，等它的一个出现一个假突破啊，等它出现一个假突破，我们如何去应对它啊？我们如何去应对它啊？我们可以看到，在第二点向下回落的时候，在第三点起来的时候，按道来说，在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内部啊，这一个对称的三角模式内部，它不应该怎么样？不应该破这个点啊，不应该破这个点。但是在第三次上扬的过程当中，价格是破掉了前期的高点，它虚晃一枪啊，迅速的又回到了哪里？又回到了这个三角形的内部啊，所以说价格以一定的幅度穿过最初的一个顶线啊，就是我们给大家看到的这条顶线啊，它穿过了这条线啊，但是迅速的怎么样回来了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在它向上穿越的时候，我们讲过，所有的向上突破，它一定要伴随着什么？各位，一定要伴随着明显的交易量的增加啊，交易量的增加。
但是在这个地方，你如果发现它向上去突破了，而且下方的成交量并没有出现明显的成交量的增加，那么十有八九可能怎么样？就是一个假突破，可能就是一个假突破。可能就是假突破。虽然它破掉前期的一个高点2点，那么最初这个高点它是没有破掉的，对不对？没有破掉的所以说在超过前一个高点前一个高点，也就是说第2个高点之后，这个运动怎么样？马上停止了。停止了之后又回到了哪里？又回到了这个三角形的内部又回到这个三角形内部。那么它下方的成交量呢，依然处在一个什么阶段呢？处在一个逐渐萎缩的一个阶段。在向上3点向上突破的时候，下面的成交量并没有出现一个放量并没有出现一个放量，对不对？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重新的怎么样去绘制一个边线，画出一条穿过第一个跟第三个顶部的一个新的趋势线一个新的趋势线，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如果说是你熟悉一个趋势线的一个趋势线的一个修正的话，那么这个问题也不难理解，对不对？这个问题也不难理解。所以说这一个对称三角形内部，那么它的上方的边界线我们要重新去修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它的第一个高点到第3个高点重新做一条上升的趋势线，那么下方的这条趋势线怎么样？依然是不变的依然是不变的。那么当你绘制出这条新的趋势线之后，那么它还是一个对称三角形，唯一不变的是哪里呢？唯一变化的是哪里呢？变化的是它的突破区间很可能怎么样？被推迟很可能被推迟对不对？很可能被推迟。你看，那么它就是在哪里？在这个区间，对不对？在这个区间怎么样？很可能被突破。那么如果说是按照原来没修正之前的这个区间的话，那么它就可能怎么样？到顶点了，对不对？我们把它用个别的颜色，如果是红色的话，各位，如果是红色这个区间你去突破的话，那么是不是靠近哪里？靠近原点靠近原点。但是在黑色的这个趋势线当中，大家看一下那么在这个地方怎么样去突破的话，它刚好是多少？是1/2到3/4的一个区间，也就是说它的突破点怎么样？向后推移了向后平移了，对不对向后平移了。这是我们要说的第3件在对称三角形当中要注意的事情第3件在对称三角形当中要注意的事情那么价格运动可以是向上突破或者向下突破，对称三角模式，对不对？对称三角模式，大家记住了，这没有一个固定的结论价格可以是向上突破或者向下突破向下突破。那么价格向上突破，这里必须你记住了，价格向上突破在这里必须有成交量的显著增长来印证成交量的显著增长来印证。也就是说，价格如果要向上突破，必须有显著增长的成交量，也是交易量因为我们之前给大家去提到过，我们这一套课程的核心问题就是在上方的主图上不光有价格的一个模式，那么它下方的成交量也有自己的模式所以说只有在图像上，也就是说在 K 线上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图像之后，那么下方的成交量去配合它出现相应的一个特征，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才能够说明这个形态怎么样是成立的这个形态是成立的。如果缺乏交易量那就不要相信这个价格的一个成就什么呢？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这很可能怎么样就变成一个什么假象这很可能再变成一个假象，而且这样的假象是最容易怎么样让我们上当的为什么呢？因为你会发现在图表上在图表也就是说在 K 线图上，它是非常非常漂亮非常完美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但是它下面的成交量并没有出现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应有的成交量的模式这个时候怎么样就是一个假象，所以它的真实性你就要去回忆它，对不对同样与头肩模式的情况一样，下行的突破不需要成交量来增加不需要成交量增加去佐证它，对不对这个问题关于为什么说下降的时候不需要成交量怎么样去佐证呢？我们在前面的课程当中
啊，已经给大家都提的非常多了，对不对？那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没必要再去做过多的这个赘述啊。如果你还是不清楚为什么价格下降的时候没有成交量的突破啊，放量啊，没有成交量的突破或者说是放量，它依然是成立的啊，依然是成立的。但是大多数情况下它不会放量的啊，依然是成立的呢。你回过头来再去看一下我们前面的教程啊。那么在这个地方我要声明的一点是什么呢？我们声明的一点，如果说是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啊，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对不对？你比如说这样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在它价格出现了向下突破，各位向下突破，而且下方的成交量放大，这个时候你就要小心了啊！这个时候你就要小心了，这并不是一件好事情，各位，这并不是一件好事情。所以说，我们就引出了对称三角模式最后的一个特点啊，最后的一个特点，哎，是我们第4个特点，叫做什么？涨前抛售啊，涨前抛售啊，这是很经典的一个形态啊，很经典的一个例子啊，很经典的一个例子。如果要完成一个涨前抛售，我们首先来理解一下什么叫涨前抛售，什么叫涨前抛售，对不对？也就是说，价格要上涨了，对不对？那么在上涨之前会经历一轮的打压跟抛售啊，或者我们有的朋友呢喜欢把它称之为一个洗盘，对不对啊？主力洗盘啊，无论你怎么叫啊，无论你怎么叫，那么它的这个模式是固定不变的啊，是固定不变的。如果要完成一个涨前抛售，你必须有两点要同时具备啊，必须有2点同时具备。第一个，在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当中，价格一定是运动到哪里？运动到它顶点的位置啊，顶点这个地方啊，一定要运动到顶点这个地方，而不是在它的有效的突破区间内部去突破。那么这个时候依然不成立啊。我们就拿这个形态来讲，按道理说，它的有效的突破区间在哪里？我们把它的底部，对不对啊？这个大家还记得吧？跟它的顶部的一个垂直线我们做出来，对不对？垂直线我做出来，然后呢，把这个4等份，对不对啊？把这个4等份，那么它的有效的突破区间就在1/2到3/4，也就是说是在哪里？是在这个区间内部啊，这个区间内部。也就是说，如果说是接下来的价格在哪里，在这个区间啊，我们能看到的这个区间去选择向下突破，成交量怎么样放大，它依然怎么样？它依然是一个对称三角模式的一个向下突破啊，向下突破。因为我们之前跟大家去讲到过，向下的突破虽然不需要成交量的放大去佐证它，但是如果它向下突破的时候成交量放大，这也是一个正常的现象。那么唯一不正常的在哪里呢？唯一不正常的是价格运动的时候超过了哪里？各位，超过了这个它的有效突破区间，也就是说1/2到3/4的这个有效区间怎么样？给超过了。超过了之后运动到哪里？运动到顶点的位置啊，开始了一个向下的突破，而且向下突破的时候，我们跟大家讲掉，这是第一点问题，对不对？而且向下突破的时候，成交量不断的放大，出现了一个放量啊，这个就是什么？第2点，成交量放量啊，成交量放量，就完成了一个涨前抛售啊，这样就完成了一个涨前抛售啊。如果当它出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它虽然向下突破啊，那么这只是昙花一现啊，这只是一个主力的一个洗盘的打压啊，那么后市很可能在它抛售完之后，哗一下子给你一个大幅度的拉升啊，所以说这就是一个经典的什么涨前抛售的一个模式啊，经典的一个涨前抛售的模式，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再来总结一下，在一个涨前抛售的这样的一个例子当中，我们有2点必须怎么样要完成。第一个是价格并没有在一个对称三角形内部，在它该突破的方向跟区间，尤其是在它该突破的区间去突破，而是运动到了一个三角模式的一个顶点的位置啊，才选择了一个向下突破啊，这是第一点。第2点是在它向下突破的时候，成交量出现了大量的放量啊，也就是说成交量怎么样放大？你看这个地方啊，向下突破了，对不对？成交量怎么样？出现了一个大幅度的放量啊，对不对啊？
那么只有这样的情况啊，只有这样的情况出现，这两个条件同时具备的情况下，这是第一个，对不对？这是第二个，这才是一个完整的什么涨钱抛售的一个例子啊，完整的一个涨钱抛售的一个例子啊，对不对？所以说一个奇怪的事实是，如果对称三角模式在下行方向从一开始就有明显的高交易量的突破，那么不一定意味着是一个值得跟随真正的下行运动，它有可能是一个虚假的信号，对不对？特别是当这个突破出现在价格已经进入这个三角形模式颈间区域的时候啊，这是我们给大家去讲的第一条啊，进入到这个颈间区域的时候啊，那么这个时候交易量通常我们可以说常常会打破原有的模式，发展成的2到3天的一个涨钱抛售啊，发展到2到3天的一个涨钱抛售，这个涨钱抛售很快就会反转方向啊，它的方向怎么样？很快就会反转，紧接着会出现一个真正的向上的运动啊，真正的向上的运动。所以说，在遇到这样的形态的时候，各位我们一定要搞清楚啊，我们一定要搞清楚它的一个这个形态背后的一个真实的意图啊，形态背后一个真实的意图啊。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幅图啊，注意三角形顶尖的反归啊，也就是说，等它在这个地方突破了啊，我们换个颜色啊，等它在这个地方怎么样突破了之后的一个回踩啊，突破之后一个回踩，这样的现象并不罕见啊，顶尖自身就是一个强有力的支撑位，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它本身就是一个强有力的支撑位啊。而且在这样的一个形态当中啊，我们有两个地方啊，第一个地方是哪里呢？第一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的一个突破啊，这个地方一个突破，因为它是选择的一个向上突破，那么在向上突破的过程当中呢，下方的成交量出现了一个放量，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什么向上突破得到了下方成交量的一个佐证的例子啊，那么当它突破之后，紧接着价格出现了一个回踩啊，那么大家看一下回踩，它也是不破下方这条什么呢？支撑线的一个延伸线啊，不破下方支撑线的一个延伸线啊，没有破，对不对？价格再起来了。那么这样的情况会发生在哪里呢？各位，我们之前在课程当中也给大家去提到了，如果说是接下来的大盘表现的比较弱啊，对不对啊？大盘比较弱啊，这是大盘啊，大盘比较弱。那么我们看到的这个形态是个什么？是个个股啊，你看到的怎么样？是个个股，大盘比较弱，而且个股选择了一个向上突破，那么一般情况下怎么样？会回踩一下啊，再拉起来。如果这个时候大盘它表现不是很热，是很强劲啊，那么个股这个地方一突破，它就不会给你怎么样回踩的一个不会给你一个回踩的一个机会，对不对啊？不会给你一个回踩机会，它直接怎么样就拉起来了啊？这我们在之前的课程当中啊都有提到。如果大家还不是很清楚的话，我建议大家把我们之前的课程好好的要去听一下啊。那么总体来说，对称三角模式受假性运动的影响，比头肩模式或者我们之前已经讨论过的或者即将要讨论的其他形态都要大得多啊，这个广告讨厌的啊，都要大得多，对不对？也就是说，对称三角模式假性运动它比其他形态都要大得多啊。不幸的是啊，在实际冒风险进行投资之前，这些假性运动是无法辨认出来的。也就是说，我们在进行下单或操作之前，这些怎么样没办法去辨认啊。此外，同样不幸的是，即使一个经典的涨钱抛售，也有可能是虚晃一枪啊，它有可能直接导致一个真正的下跌，对不对？真正的下跌啊，没有一种技术图像是100%可靠的。所以说各位，我们一定要清楚，我们交易的是什么啊？我们每天交易的是什么？我们每天交易的一定是个概率啊，各位，一定是个概率。你不要指望说是一种形态啊，或者一种方法或者一个体系能够100%的去每次的操作能够100%的去成功，没有这样的事情啊，对不对？如果当你发现我们的这个形态或者我们的这个方法有80%左右的概率的话，那你就毫不犹豫的去杀进去啊，你要等到100%的去确认啊，那我告诉你，黄花菜都凉了，对不对啊？那根本不可能的事情
啊，因为交易永远是交易的概率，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要对好你的止损，啊，要对好你的止损，啊，要对好你的止损。那么在一个交易当中，我们的核心，尤其是在你做期货啊，或者说对杠杆的这样的期权啊，对杠杆的这样的一个市场当中，我们的核心是什么？我们的核心叫做浮盈加仓，对不对？我们的核心叫做浮盈加仓啊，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一招啊！我石老师一直在用这样这样的一招，对不对啊？浮盈加仓。浮盈加仓的核心就是拿你的什么，拿你的盈利不断的去加仓，但是一旦这个形态失败了，你判断失误之后，要毫不犹豫的去止损，啊，要毫不犹豫的去止损，毫不犹豫的去止损，对不对啊？我们追求的是什么？各位，我们追求的是长期稳定的获利，而不是说我这一单能赚多少，对不对？那错了就是错了啊！要放下你的面子，跟放下你的自尊心啊！在这个市场当中，我们任何人都是菜鸟啊，任何人都是菜鸟。不要说是我觉得怎么样啊，你不要有这样的想法啊。那么不过呢，大部分的对称三角模式表现都非常正常，不会产生直接造成损害之后才能发现假信号，对不对？高交易量的上行方向的突破有可能是早熟现象，因为价格会回到这个模式当中，在那里工作一阵时间之后，然后才出现真正的上行趋势啊。不过它们很少是假性，很少是假性，对不对？也就是说，一般来说的话，只要我们这种形态确定了之后，最少有80%甚至90%的概率它是可以完成的，啊，它是可以完成的。所以说，我们眼睛里面还要盯着大趋势去看，而不要把时间浪费在一些细微末枝上，对不对啊？不要浪费在一些细微末枝上啊。那么这就是一个失败的一个三角模式啊，我就不多讲了，对不对？我就不多讲了啊，我就不多讲了，嗯。好，我们把这个图形看就可以了。我们把这幅图啊，各位，我们把这幅图重点给大家去讲一下啊。这幅图重点给大家去讲一下啊。这就是一个失败的典型的一个什么失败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啊，对称三角模式。我们来看一下之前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啊，之前的这样一个模式，它看起来怎么样？都是非常非常成功的，而且在它突破的时候，看见没？突破的时候也伴随着高额的成交量啊，伴随高额成交量。那么随后的上涨未能够持续下去，对不对？在它哪里？在这个地方怎么样啊？没有形成有效突破啊，没有形成有效突破，没有形成有效突破。回踩之后并没有迅速有力的向上推进啊，回踩之后并没有迅速有力的向上推进，而且连这个高点怎么样都没有破掉啊，高点都没有破掉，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形态怎么样失败了？那么在它失败的时候呢，我们其实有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细节问题啊，细节问题，我们很早怎么样就发现了，很早就发现了，对不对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细节是什么啊？来看一下这个细节是什么？我们把这个内部的三角形，这是它的顶点，对不对啊？这是它的一个突破方向。我们首先把突破方向跟哪里？跟顶点入场点，这个地方叫入场点，把它这一段距离怎么样拉出来啊？把它这一段距离拉出来啊！拉出来之后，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什么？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典型的一个对称三角模式。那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我跟大家之前给强调过，一个对称三角模式啊，它不光在 K 线图上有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形态，那么它下面的成交量怎么样？各位，它一定是怎么样缩量的。你看入场点的时候，按道理说成交量是最高的，而且这个地方成交量怎么样？是偏弱的，看见没啊？是偏弱的，这个地方成交量偏弱的。而且它内部的成交量出现了一个不规则的一个运动啊，按道理说它一直怎么样是在缩量啊，一直是在缩量，在它突破的时候怎么样出现了一个放量，但是在这个三角形内部怎么样出现了一个成交量的不规则的一个形态，所以说这才是怎么样导致它价格失败的一个真正的原因，导致它形态失败的一个真正的原因。所以说这就提醒了我们各位，这就提醒了我们，在一个三角形的内部啊，对称三角形的内部，包括我们后面要讲的其他三角形啊，都是同样的道理。你不要去看它的价格的一个形态的一个情况，一定要把下面的成交量的一个形态怎么样，要结合起来去看啊，结合起来去看。那么这张图呢，就很好的诠释了
啊。虽然图像上表现出来的是一个对称三角模式，但是只要它内部的成交量怎么样，没有配合起来的情况下，它依然怎么样会出现一个假信号啊，依然会出现一个假信号啊。那么以上呢是我们整个对称三角模式的一个讲解啊。那么在下一讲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会给大家主要去讲三角模式当中的另外两种模式，叫做上升三角模式和下降三角模式。那么上升三角模式也好，下降三角模式也好，我们都可以把它归纳为直角三角模式。本讲呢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